相信这是下午1:40多的天空吗？乌黑黑一片。电闪雷鸣的。现在是下午1:00多，你看这个天，南昌的天要塌了，暴雨啊，狂风暴雨。南昌下午1:30的样子。你看这个天。1:45，南昌市。2024年4月13日下午1:45，世界末日的景象啊！江西南昌，天那个天，是有人在渡劫吗？看，搞起接线，让雷劈了，搞起直接轻了。谁和他？双节棍被扣了哈，这个是软的，小孩玩的，一点钢都没有，你看，直接给我扣了啊！这规定的是什么枪支啊，或者是匕首这种钢的有伤害性的东西才扣啊，他们竟然把我这个也扣了。我买的是小孩子玩的，你看，里边是这个塑料的，外边是跟棉花一样啊。非得扣，行，听你们的啊，我要赶路了，好，行，我走了啊。哎呀，真是生气啊！那个双节棍，大家评判一下，那是小孩玩的，是软的，没有一点钢，非得给我留下来。4月13日，秦皇岛一游船发生侧翻，造成至少12人死亡，6人失联。知情人称，
乘坐游船的是一个老年人旅行团，船上连救生衣都没有。13日，中共河北秦皇岛市卢龙县当局通报称，当天下午，该县刘家营乡桃林口村发生一起船只侧翻导致人员落水事故。经初步核实，事故造成31人落水，目前已有25人送医，12人死亡，还有6人失联。网友透露，事发地点为刘家营乡桃林水库，涉事船只疑是当地渔民经营的旅游船，船上都是老年人，风大导致游船侧翻。有游客告诉路媒，没看到船上有救生衣，有人曾质问为什么没有救生衣。有网友爆料，她婆婆是生还者，同行的大姨失联，组织旅游的旅行社没有资质，船也不安全，没有救生衣。还有网友说，开船的都是当地的渔民。网友们留言评论，现在出现了好多老人旅游团，很多都是坑人的，一点保障都没有，而且老人们也不懂，特别容易上当。上礼拜去桃林口水库玩，差点就坐了，一到水库边上，好多渔民过来劝你坐船玩两圈，团团围住的那种，都是老年人呢。好多旅行团出事，已经好多起老年团出事了，旅行社擅自非法组织他人前往现场旅游，没有救生器械，船上救生衣都没有，运营的都是当地的渔民。我怕烂啊，我怕烂啊，别人不严重的，你给他打到你的公司，你给他打到我的，我来这里喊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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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说你这个不要拍了，不要不要拍，没意思的啊，不要拍了，不要拍了，不要拍了，没意思的。你往上发了，等一下还有人来找你呢，对吧？来三点，因为你这个评。4月13日午夜，伊朗突然发动对以色列的大规模杀手无人机袭击。以色列国防军发言人哈加里少将表示，伊朗从伊朗领土向以色列国发动了直接攻击。这是严重且危险的升级，我们的防御和进攻能力正处于最高就绪状态。据悉，美国军方估计这批无人机和导弹多达400-500架，大大超过之前预警的100架。以色列战机通过约旦和叙利亚在拦截这些无人机，美军和英军也在拦截。另据报道，一天前，科威特和卡塔尔拒绝美军使用空军基地，宣称中立。由于担心发生攻击事件，美国总统拜登临时决定缩短今天前往德拉瓦州的行程。攻击消息传出时，他仍在返回华盛顿的直升机上。白宫国家安全会议发言人华森透过声明表示，拜登总统已明确表示，我们对以色列安全的支持坚若磐石。本次攻击可能在数小时内发生，美国将与以色列人民站在一起，支持他们防御来自伊朗的威胁。白宫还说，拜登返抵白宫后将前往戒备森严的战情室，与国防部长奥斯汀、国务卿布林肯、中央情报局 CIA 局长伯恩斯等高阶官员进行危机会谈，报告中共不肯对伊朗采取任何施压措施。金融时报报道说，拜登政府近几个月一再要求北京利用其对伊朗的影响力，包括遏制伊朗支持的胡塞民兵在红海袭击船只，但美国官员私下表示，他们没有看到任何证据表明中方采取了任何施加压力的措施。
有百草之王美誉的人参被视为长生不老的上等补品，在韩国出产的高丽参含有活化机体作用的多种有效成分，可增强免疫力，使疾病无法入侵，被称为万灵补品。高丽参分野生与栽培两种，由于加工方法的不同，入药用的人参又有生晒参、白参、红参等不同的成品规格。玄宝黑参口服液以100%韩国优质六年高丽参为原料，根据朝鲜王朝医学宝典《东医宝鉴》记载的九蒸九铺方法纯手工制作而成。高丽人参含有34种人参皂苷成分，远高于西洋参和三七参。另外，人参皂苷 RA、RF、RG3、RH2 为高丽人参独有的成分。经九蒸九铺制作后的黑参，燥火性质进去，一年四季及任何体质人均可服用，解决了人们长期关注的吃高丽参上火的问题，提高了有利于人体吸收的多种有效成分的含量。其中有免疫抗癌作用的人参皂苷 RG3 的含量比红参高8倍，人体对玄宝黑参中的人参皂苷的吸收率高达80%以上，是红参的6倍多，是白参的16倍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输入优惠码 DJY2024 即可享受全球免费邮寄。